Acronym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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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 R A C R O N Y M, acronym，这是首字母缩略词。所谓首字母缩略词呢，就是说这个呢是 CTV，CTV 呢，这个。这系不是加拿大的意思，但是它是加拿大的一个新闻机构，这个代表加拿大的一个新闻机构，但是这系呢在这儿是 connected 是连接的意思，这个 CTV 哈就是首字母缩略词，它是从哪来呢？从这个。Connected 连接，television 是电视啊，这个首字母 T，还有这号 V，就是翻译成中文呢，就是说 CTV 的缩写是联网电视的意思，联网电视的意思，这是。这个是 diabetes 是糖尿病的意思。diabetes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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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iabetes。这个缩略词，acronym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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 CTV 啊，它是一个新闻网啊，它是就是覆盖面比较广。而且呢，它那个新闻的速度也比较快，它是加拿大的一个新闻机构。